新年，我们准备好解散前路不满敌人的陷阱，也要相信会看到曙光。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我们从不畏惧困难，我们要把它共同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心中不变的信念终实现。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我们从不畏惧困难，我们要把它共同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勇敢向前，心中不变的信念终实现。上集沸羊羊误伤土著女孩，意识到自己能力不足，陷入苦恼。喜羊羊和小灰灰也受困于荆棘林，并无法使用枪。庆幸的是，两边最终都走出难关。不知道其他小羊又遇到什么事情呢？羊村守护者之花匠精神。根据师伯的地图，叶子钥匙应该就在这里附近了。啊！怎么会这样？大树被破坏一定很伤心，甚至会哭出声。这声音，你是？终于找到了，就是他。哦。请问这是？带走！报！抓到凶手了吗？报告组长，我挖了100斤萝卜给您尝尝。我不吃萝卜，带走吧。报！我说了，把它带走。组长说你可以走了。把那只羊给我留下来，听到了吗？终于找到了。破坏大树的凶手。什么？昨晚我看到你破坏了我们的大树，没想到你居然还敢回来。按照我们百花村的法律，将你处以极刑。极刑！你们误会了，树不是我弄坏的。你还想抵赖？组长画的就是你。我有这么丑吗？他破坏了大树，一定要重重处罚。破坏大树，处罚修复被毁植物。什么？这么简单？明明是你自己选的。就是，组长最近是怎么回事啊？萝卜也不吃，花也不种。那我再加一条。如果不能修复好，就永远留在这里为百花村种花。我一定可以修复大树的。没有种子，看你怎么种树。靠你了。大树修复好了，组长你看。不可能，成功了。你种的这是什么怪树啊？怎么会这样？既然修复不了，就留在这里吧。本想来找叶子的，没想到自己被关起来了。哦，好漂亮啊！难道你是花匠吗？不，我是这里的组长。啊，你头上的王冠呢？被那个奇怪的家伙抢去了。
还变成了我的模样。什么？前天晚上，住手！来人帮忙啊！是，来了。住手！发生了什么事了？他破坏我们的大树，抓起来！是，放开我，我是族长。把他的同伙也抓回来。那是假的族长，那他为什么要诬陷我抓我呢？好险呐，差点被炸飞了。主人，主人，报告主人，我已经变成了百花村的村长了，并且抓到了美羊羊了。很好。哎呦，你饿不饿呀？要不要吃点草饼啊？快看快看，我特地把草饼做成你的样子，怎么样，有意思吧？你看，挺像你的吧？看，很像吧？像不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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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这饼这么丑，怎么能像我的？让我做个帅气点的给你看看。哎，哼，这才是我。哦，你好厉害。要不要跟我学捏泥人呢？不要。我觉得玩具车更好玩。这门手艺再找不到传人，在这世上就会失传了。我愿意学呀，如果你不介意我是羊，愿意和羊做朋友，我相信所有的羊都愿意跟你学。谁要跟你做朋友？过来帮我踩着地雷滑吧。师伯，我回来了。哦，糟了，师伯有危险。放开师伯。住手，这是误会。原来是误会，错怪你了。师伯，我找到钥匙了。如果弓在手上，或许能种出帮我们逃跑的植物。我该怎么办呢？快点过来，领你的水。快点，别磨磨蹭蹭的。这些花这么漂亮，难道你用了神奇的道具吗？我没有道具，而是我们花匠对花的怜悯与爱护，给了花无形的力量。难道这就是师伯所说的？要纯属掌握使用弓的力量，必须要掌握花匠精神。花匠精神。我要亲自带这只羊去种花。族长，只要你把我的弓还给我，我一定可以把树恢复的。不行。族长，根据法典，花匠有权使用种植工具。这是你最后一次机会了。这次我一定能行。半天，结果种出来的还是藤。让我再试一次吧。不用了，士兵，把它给我关起来。住手！身为百花村的村民，要爱护生命，你们都忘记了吗？族长，两个族长，是你？哪个才是真族长？你，
你这个破坏大树的凶手，居然假扮我的样子，谁把你放出来的？是我，队长。大家听着，这个人才是破坏大树的真凶，他是假冒的。我头上有皇冠，我才是真族长。来人呐，这个人也是同伙，快把他抓起来！你们快点呐！你想干什么？世上所有的生命都是平等的，只要你真心的付出爱与关怀，他就会用最真诚的样子来报答你。是我们花匠对花的怜悯与爱护，给了花无形的力量。大树重新长出来了。怎么可能呢？这树一定是假的！你们快来帮忙啊！你们干什么？我是真族长。你不用再演了。即使你复制了我的外表，但是我的内心，你是复制不了的。还有，你为什么要抓我？你到底是谁？那我就让你看看我是谁吧。雕虫小技，非常感谢你救了我，并修复了我们的大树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对了，请问一下，这里附近有一片叶子形状的钥匙吗？叶子钥匙，原来就是你啊！你说的是这个吧？这钥匙是一个老人留下来让我保管的，说有一天会有人来找。太好了！小羊哥哥这里好可怕！小灰灰，儿子别怕，爸爸会保护你的。谢谢你，哥哥。小灰灰，这个是灰太狼吗？这是我捏的泥人。噔噔，好厉害呀！还可以捏成狗狗的样子。爸爸比我更厉害。灰太狼的确挺厉害。嘿嘿，这还用说吧？如果狼和羊真的能在一起玩的话，一定会从他身上学到很多东西。狼和羊不能一起玩，羊和狼和狗狗就能一起玩了。对，怎么能忘了狗狗呢？喜羊羊美羊羊，懒羊羊沸羊羊，慢羊羊软绵绵，哼太狼灰太狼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你早已为我变得更香，天空也为我变得更蓝，白云变得更柔软。有什么难题去牵绊我都不会去心伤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，是岁月浪琴把我吹破也当作游戏一场。在什么时间都爱开心，笑容都会悲伤，就算会晒得站立起来永远不会沮丧，在岁月天气拥有教练大笑的力量。虽然我只是羊，